2016年12月28日，第30届晚报杯全国业余围棋锦标赛新闻发布会在北京举行。本届晚报杯共有来自全国各地晚报代表队及港澳台地区和海外的代表队共64支，192名棋手参赛，规模空前。1988年，北京晚报体育部联络新民晚报、羊城晚报、金晚报，倡议举办晚报杯全国业余围棋赛。从此，晚报杯每年一届，从未中断。晚报杯名为业余大赛，实为职业棋手的摇篮。30年来，培育了一批又一批新人。儿时的古力、谢赫、石月、周瑞阳、唐伟昕、连笑等强手都参加过选拔赛，并在晚报杯中得以锻炼。作为中国围棋协会主席的王汝南也感受良多。我一直这么认为啊，这个一个像运动或者像我们这样一个棋类活动，围棋的参与者，这个一方面当然有一些职业的高手，对吧？这个也算是一种代表，大家很关注，但是更多的是大众。我们晚报杯呢，它所这个参与的群体或者说代表这样参与的群体呢，它是我们的广大的业余爱好者。所以呢，从这个意义上讲，这个业余围棋那当然是我们的半壁江山，甚至一个更重要的半壁江山。我们希望吧，能够把围棋更多的能够推进千家万户，让更多的小朋友啊，我觉得是小朋友和年轻朋友，他们能够接触围棋，了解围棋，在围棋当中能够不断的啊体会一种人生不一样的一种体验。正是因为业余围棋的广度和厚度，成就了中国围棋今日的辉煌。晚报杯作为全国业余围棋联赛的一面旗帜，其地位不可撼动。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文评论道。今天我们为您带来的棋局呢，是2016三星杯世界围棋大师赛三番棋决赛的决胜局。这决胜局呢，是由两位中国棋手会师了，一位是柯洁九段，另外一位就是陀嘉熙九段。由我和刘老师为大家一起讲解。好，这盘棋呢是在韩国下的，对，因为三星举办的，最后冠亚军都在韩国下。没错，是这样。这个在中国棋手冠亚军还是我们感觉到中国实力还是比较强啊。柯洁现在比较火嘛，对，等级分第一，那么跟陀嘉熙啊，两个陀嘉熙现在第二。第二，所以两个也代表中国的最高水平啊。没错。好，我们来看这盘棋啊。此前呢，他们两人战成了1-1平。对，柯洁的黑棋。到了决胜局。对。1-1之后呢，这是第三局。第三局呢，也就是最后的决胜局。没错，是这样。那就是谁赢了就得了三星啊。白棋挂，对。这盘棋在韩国进行的时候，我想这个韩国棋手心里可能不太好受，因为是两位中国棋手包揽了冠亚军。对，像下的这个时候呢是比较普通，过去呢小林刘二都是走这个啊，像这样的是最常见的，或者柴二或者走这个，这是最常见的，居多，是吧？对，这个是太，这都。普通布局也都是经典的布局，但是现在呢，它是直接打入，直接打入，这是柯洁直接就打入了。这个打入呢，之前也有人下过，对，之前像高手啊、朴廷桓他们都有一些下过之类的。朴廷桓跟唐伟昕的棋，对，也下的这个棋，但是呢，后来的结论呢，实际上是。觉得这个打入是不是不太好？有点过早，还是经典的那个比较合算。这个棋呢。应该说有点早，但是呢，柯洁啊，这个可能是也一个想试试，有个性，也有个性，或者说他当时也可能，当时就对这个因为忙了旅途啊，他没对这个并没有研究的太多。对，但是这个就是一个，这个一路下过来，这就是一气呵成，走了快半盘了，这夸就黑棋就，这个也不走也不行了，就直接就捞实地了，对，哇，这个把这个实地跟外势，就是彻底实地，彻底外势，这个捞的比较足，捞的有点过，这个
说白棋呢，就是说这么早让白棋一到后皮，就是这样，白棋大概要中间走一个，这个下法是有，但是呢，现在呢说这个喜欢下白的会多，哎，你觉得这后势这么厚，这一大早就成了？这黑棋的目都是二三路，这实在是没觉得有多大。你觉得白的还是可以？那我很赞同白棋啊，尤其是武功，他喜欢白棋吧？他肯定觉得这黑棋下的不是棋。他喜欢白棋，宇宙流啊，就是实力跟外势相交换呢，也是可以。但是呢，棋越早啊，后啊，他有可能，就是后势一方越容易发挥。对。因为他早拿到后势啊，他后面的影响棋局的进程。这个后势跟实地一般是要成比例的啊，对。这不能说人家那后势特别厚，然后这个以后可以扩张的地方也特别多。这个就是有一这个从小时候就这么说，叫三路跟四路交换。对。是应该说是白棋还行。是。捞个，但是如果捞四路的话。是捞四路的一方是挺合适的，就是说是这个线呢、啊、你看这是四路跟三路啊，就是说这是三路，这是四路，这是三路，交换。那么现在下成这样，当然是棋局应该说这是也还早得很，应该说也都有人这么下，应该是当时也都差不多哈、啊、但是后面这个怎么掌握的问题，现在普普通通挂一个，这是非常简单的是吧，这个托家现在就小飞一个，这个小飞这个最近出现的频率比较高，对，但是呢这个时候啊、其实像在过去我所了解武功啊都是尖一个，哦，都是尖，我以为你想说跳一个，跳一个当然也有，但是武功的下法都是走这儿、要走大模样，他的套路是这样，挡一个要这么下，嗯，这是过去我们那个年代啊，就是这个是巨多的，哎，你冲断我就贴了给你作战，那我正好大势都发挥了、你爬呢我就长，这样呢比较宽广，对，反正你打呢打入呢你有可能活一边，但是你不可能全活，就是这样的话要撑就彻底撑大，这个是比较符合武功的这种做大模样的他的思维的结构、那么像这个时候你往回缩一个呢，又成空又成大势，又容易矛盾，容易矛盾，这但是呢，最近都喜欢实地的，这是惯性的，这是比较好掌握。这样呢，黑棋走一个，所以要是现在看，我看还是武功还是对的。他这个因为研究那么多年了，武功是吧？他这个下法还是对的，我觉得这样还是对的。其实我知道很多，就是当年学棋的棋手，有很多都是武功老师的崇拜者。就是特别拥护他的这招法啊。这个也可以、啊、是的，或者这个也都是可以、对，是的，这种都是可以下的。嗯，现在往这儿走一个，那黑棋走这个呢，那就显得你这个有可能啊，就发挥的效率没那么高。没错，有可能。但是这样一尖冲是个要点，很好，我认为这个尖冲好。对，尖冲它是贯彻了整体的模样。这个挺好的，尖冲是的，也以后防这个断。嗯，那么白棋长一个，黑棋飞。黑棋飞的这个飞呢，这个柯洁也说这个跳一个是不是也有，当然跳你拐下来，那么黑棋补角，那么白棋走这个当然是也是一盘棋了啊，但是呢你这个飞必然也是不小是吧，走成这样要说棋局仍然还很早，我只能说我觉得柯洁他可能是有针对性的哦，因为陀嘉熙他很不喜欢下大模样，哦，他几乎从来不下大模样，哦，这有这个是，有这样，从未下过。你掌握不好的东西，你不喜欢的，你厌恶的东西，我反而让你下，对，给你，这就是棋手的心态，心理战。陀嘉熙他擅长什么？他擅长在人家的模样里面做活。哦，打入是，就喜欢打入，他特别擅长那个。哦，做活。所以这次让他反过来，他可能有点不适应，不舒服，我觉得。对对对对，这也是一种心理。对，他说这飞在这儿，你看那个招。看这个好坏，咱们就不好说。然后他接下来他打入了。打入对，嗯，这是。这还不算太大模样做，但是也是个普普通通，你打我一个我又打你一个，当然也不小，我觉得现在打入也是很大，当然你要说武功的话可能他是这个，对，他觉得可能应该往上走，武功最擅长是这一类的，就是这个，这是最普通的，对，这过去的大模样的这种套用路数都是这个，
其实我现在觉得走这个也是可以。我也觉得是。是吧？对，这个还是可以的。可能您当年就学习的时候，或者是我小时候学习的时候，也是比较强调这个思路的连贯性，就整体的棋子的配合。对，既然大模样，就要继续贯彻。我觉得应该是这样下的棋。这个，但是呢，我怎么觉得陶佳琪喜欢打入？就像你说，对，他不喜欢做大模样，就喜欢这个打入，他也不分这个场合了，就是这个就这样，他掌握手。就按理说模样，你最起码也要。是这样，然后或者是这样一下，或者这步感觉好点儿，感觉这个呢比较照顾实地。他是这样，对，这个好坏也不能说，我们只是这个观者啊。对，这个应该说这样下呢，白棋也不失为这个坏，你说呢？嗯，这个你应该说也是大形势。还是不错，只能说跟前面的还是可以。对，跟前面的就配合看起来有点怪，稍微这个压过来呢，这个形状比这面可能还好点，这个棋白棋拖一个只能拖，它搬，哎，活成这样，这个棋呢，到现在为止应该说黑棋。你这个模样啊，没有继续扩张，那黑棋应该缓过来一些。可以说你现在的情况啊，要注意这个段。对，或者在这里来一个。白棋刚才这个尖中长，我现在明白，他不是为了扩张模样，他是为了防这个段。对，防段，对，防段，断一个也很严厉啊，很严厉。你就这防这个征子啊，断掉很严厉的。大家粗粗一看，以为尖中长是为了扩张的意思。对对对对，这个尖一个也可以考虑。尖冲他如果走了，我尝一个。你大概再爬一个，他再爬一个，哎，然后你黑棋是顶了扳呢，还是就飞呢？我估计飞一个，可能是这样吧。这样呢，先把这个护一下，压缩一下。主要是防断。对。然后呢，中央你比如说你要再围我再进来，这个黑棋啊下起来比较得心应手，可能是，哎，他这个捞的时控啊，可能就发挥了。你这个只要让你这个消减了你这个后势。你没有巨大的威力的话，这基本上越走你的威力越小。对，再走几步中盘，到了中盘，你这威力就基本上消化了。这个我觉得反而是黑棋不错，就至少是没那么显得那么有压迫感了。现在走这个的话，被他是搬了一个，这搬当然是你只有这个没有现在不可能断，就被人冲出来了。这是白棋的权力。是的，断上去相当严厉。嗯。因为断上去，你现在征子是没有的，对吧？对，这是没有的，征不掉，这个子在这里征不掉，那你不能走别的，这不能被删呐，这被打一下受不了。对啊，你别的都没啥用。你所以只有尝一个。现在，那你现在如果先走了，就没这个断了。现在这个断非常严厉。对。这个断完之后，白棋就这么给你贴出来。这有一个什么情况？做大就是后势的时候啊，只要一有战斗，对，这个后势就无比的发挥。没错。哎，他的力，他马上就发挥，后势就怕没有战斗。如果我的后势白黑棋都什么都是好的，你什么毛病没有，后势只为了围控而已，那么你的后势就得要大打折扣。对。所以这个时候一断有了战势，那么你这后势都会发挥了，这个都你的作用啊倍增。你搬我就侯，这样的棋呢，就是说你现在你比如说黑棋来补一个，那么被他一砸丁，这个死了那了不得，是吧？这有点太巨大了。哎，对了，这我觉得这后世也不需要围控了，这已经一把控在这儿了。对，你最多是这样，最多是这样，那咱就算俗一点，哎，就这样，最多是这样。对，这你也搬不动，就算搬一个吧，搬一个我就打了吃就完了，哎，这样。这样那个太大了，对，这连皮带肉都是白的，这吃的你这个后就没它没啥关系，哎，这个棋是应该说白棋，黑棋也不敢走这个了，不敢走。那么不敢走，那么这个棋啊，白棋就成功了，就这个断就一断，马上这个棋局就变化了。就这个时候应该说白棋是有利了，哎，白棋之前还不好说，这我觉得让他尖冲完之后啊，可能把他的消化掉，这个白棋就不好找目标了。现在的目标明确了，
你这个那个，首先你得去处理那个棋，他得靠一个，对，靠这个，你看他都不用反击，也不搬也不退，就挡住正当防卫，给你角，正当防卫，就给角了，他就给你了，对对，粘上你粘上，对，给你了，然后他主要能断这个棋就了不得。这个断一个实在是有点无法抵挡的感觉。对，这个断一个那么角的，你看他都舍，你本来给你活没事，这个断了一个之后啊，他这个都发挥了。嗯，你这个子是怎么办？你是逃还是不逃啊？这个对，这实在是不好。这个的后世之前的投入给你的实力啊，这个时候才发挥它的作用。没错。发挥了作用了。你现在你白棋，你黑棋，这个棋你中央你得走啊。嗯。这个棋到这个时候，白棋应该是好下。对，我觉得这黑棋真的是难办。哎，如果你是要强硬的作战，那你这个棋我尝一下，哪怕我不说压，我就算补一个，你都没用。我这可能压也行，对，补一个也可以。是补一个，你这个两个子你拿不住啊，你就不行。那这还没活呢，这个。对，这还没交代呢。只要作战，我这都发挥了。是，就怕没有作战，而且强一点就这个压过来。就完全经不住我这搬呢，这搬完了还有断的。对呀、啊，那这个棋是很好下，嗯，这个棋，这个有力量或者一般力量，这棋一断上去，那这个棋就你就这个算这个也好算了，哎，就明显就这几路这个对杀。现在你黑棋你不能长，你就只能这样了。他打了这个，其实本型可能这一类，但是这个你亏太多，这个是啊，是吧？亏太多，他是挨的这个。搬对，都就是因为我强，特别强，我才搬。嗯，哎，这个棋你拿它没办法，你压我就退，再压是后手，对吧？再压后手，再压我就补了，还脱先了。搬我那侯也没用，你打吃我就跟着走，打我就都跟着你走去，反正我最后还断着你，是吧？他下得很强，他搬这个时候的黑，因为你自身现在有毛病，黑棋。现在怎么办？没办法呀，他这个二字头被扳住了，动也动不了，他只能这样。对，只能这样。这个下的太……实际上，你扳的时候啊，哪怕我粘上，嗯，给你长，我再跳一个，就已经便宜的很多，是，已经便宜了。对，这个棋就已经是这个空能围成这样，这样已经比你这个好了。那是啊，我的这个就已经发挥了。我都不信这黑棋这儿还能进得去。这个对，不容易进了。但是这个棋呢，它更狠。拖加息，抓住机会长，我认为这个也是可行的。嗯，然后你贴，我再继续搬，这个棋就是为了这个成功啊，它这个强硬的搬，然后强调这个段你受不了。对。然后呢，你在我这里面呢，你怎么走没棋？嗯。他断了。你这个棋，你看看怎么走啊？你我这个这是一个先手，这只有第二个不是先手，嗯、然后我走这个，怎么抓抓不住。这横抓竖抓都行，对你这么这都这个是不行的，嗯，这打吃，蒸不掉，蒸不掉这个，蒸不掉，打吃我拐出来，那么你再打一下，也没用，他长，再来一下也没用，再打吃，我踢掉，你再打，我再跑，还是蒸不掉，我这长也行，嗯，怎么蒸也蒸不掉，反正横蒸竖蒸都是蒸不掉，对，你长我就尖，这个棋啊，就是说，完全是把这个后势发挥。嗯，发挥到极致，嗯，就这样的棋，嗯，下到这个时候呢，其实我给他出主意啊，当时想啊，我说是不是会你在这儿先搅一搅，嗯啊，能不能这样？但是这被人家断一下，对，就害怕这个，这是要还是不要？害怕他断，这棋经是要还是不要、啊？对，因为你这个断一个也不知道怎么样了，嗯，这个他有担心，对啊，有担心。哎，最这两个子吃了太大了，这实在是重。那就等于是你要转换，不知道怎么这个棋啊、嗯，就黑棋不敢下，这个这个时候是不敢下，这个、要你最狠的就是这个、嗯，那不敢下呢，他是走的这个，他断一下，白棋粘上，对，然后最后的结果呢，是他还是惧怕这个断，回了一下，回了一下，他被人家断一个，确实不知道怎么办，我觉得。那这一路下来，嗯、白棋便宜了，是。真的是，把黑棋压缩了。这个太从这个段开始，你看白棋的、嗯、这全部你都要成空了。嗯。啊，都要成空了，没什么损失。那边只是让你脚上进来，那个脚上还有白棋有利用。对呀、啊。
现在走成这样，白棋应该说是胜利在望。没错，这个我觉得这个陶佳欣是不是觉得三星杯已经拿到手了？对，三星杯很大很诱人。现在呢，如果我们这个时候要稍微的冷静一点，或者是你这个是不是一般分寸？对、啊、对、啊，一般分寸。基本上这完全可以了，这围着成这样了都。或者像我老实一点，我说这样，这个就更看得清了。你打我就提掉，这个就已经够了。嗯，你围这点哪有我这个大？而且你这个我看得更清楚，这一家基本上这能跑得掉，我就这基本上就没有跑了。是，这个看得非常清楚。对，就黑棋是无路可逃。嗯，这个败局基本上定了。哎，那么这个两个下法都没采用，因为这个也是杀的兴起，他就往外长一个，长在这里，长在这里，当然都成了，那当然好了。对，都你这个，而且我这以后还钻，你都能一步到这儿，一步都能到这个位置，这更厉害。这个棋呢，就是那就柯洁实在是他也不可能再去守这个，他也不能再忍了。就是这里面如果被白棋围上，那这个胜负也不用再谈了。我觉得也这个棋，我要是应该是回来一下，也有点过了。这个是我觉得是可能最佳，嗯，分寸。或者这个呢，就是基本上定型，就是稳当一点，比较稳的。如果是我觉得这两个都可以，嗯，选两个，你选哪个？我肯定下这儿。这儿，我觉得这里面你要能活的话，不容易。对对，我这盘棋输的也值了。对，这是如果能活，我输的是值了。我的意思是，走这个就已经形势好了，是已经够便宜的了。那走这个呢，就稳当。只要你活不了，我就拿下就完了。那么走这个，现在看柯洁的。当然，这个棋实际上从平心而论，即使走成这样，也是白的好。对，他是必须要长了。是。长完之后呢？这中间的味道就多了，你得补了。白棋跳补，对，跳补。这里面确实尖出来啊，有各种的利用啊，尖出来，这儿有顶，这儿这里面的味道不对了，嗯，那补一个。但是本来你要在这儿就没事了，嗯，但是在这儿这个棋呢，走这儿还没问题。应该我都是铜墙铁壁，你在我这里活，显得很渺茫啊，很渺茫。大家看的是不是很奇怪？那排了一排，这中间如果说你一个人要码两只眼，中间最少要有十手棋。对呀、啊。请问这两只眼到底要从哪儿码出来？它借用一点都没有，这看不出来借用在哪。这个、它到底要怎么活？应该说不容易。对，不容易。是的，是的，不容易活。我们给大家留点悬念嘛。这个接下来这黑棋这两个子，它是必须要想办法要做活。对。否则这空根本就没法看。那么究竟会？怎么下呢？他这两个子要怎么处理呢？大家可以想一想，思考一下。好，我们先休息一下，一会儿回来继续欣赏。好，欢迎回来。我们正在为您讲解的棋局呢，是2016三星杯世界围棋大师赛三番局决胜局，由柯洁对阵陶佳希。刚才呢和刘老师为大家讲到这儿，这白棋刚刚跳了一个，说这个白茫茫的地方，他到底要怎么去做两只眼呢？那要看柯洁的本事了啊。这个活起来有点辛苦，太辛苦了。这个地方你在这儿中间跳是肯定没戏了，嗯，是吧？那么他就来这个靠一个，它长，这个一般吃棋的时候不要去就立一个，这是常识的啊。但是呢，黑棋就不拉倒，它是要挡下来，挡下来继续来在这里要生事端。嗯，这个时候啊，应该说狠一点，那么我就吃你。对对，狠一点吃你，就直接一点吧。直接，反正我就是摆明了要吃你。那么你可能是这一类的。嗯，那这样，那大家就孤注一掷就看了。你可能我再往这儿跳，那么我再补一个，嗯，你可能搬一个，是吧？嗯，但是我觉得可能活的希望吧，但那就跳一跳，有两个眼吧，这个，我实在是看不出来他这两个眼不容易，要怎么做？不容易，主要是那里有一排子，你这往那边撞，怎么都是撞不出眼的，真是。这个下法就是的白棋大胆，你要咬着牙就要吃，那就这么下。对，那就是吃完就完了。
对，哎，那就柯洁也只有这一条路了。他那个得活，他不活黑棋他也只有这一条路。那我就只能在这里面只有这一条路，他是希望，对吧？那么这个棋呢，白棋最后呢，结果他没有这么咬牙走。他是在下这个决心呢，是怎么吃不吃呢？还是或者走这个呢？还是怎么着？下这个决心之前呢，他走了一个这个。对。他说：“我先脚上让你先看看你，你脚上被我吃了也不行啊。”这个话也对。那脚上如果被白棋再加一手吃掉，嗯，那空啊，你就算活了，白棋形势仍然不错。没错。但是呢，这就生了一点变数。嗯。要是你要是自信的话，干脆就这么来。要么就这么中间来一个，这样就比较。要么你就这样，是吧？要么这样。反正我肯定是觉得，这你要活，我肯定不答应，我一定得把它吃了。干脆这样算了。是。哎，对，这个时候呢，这个稍微有点哆嗦，他觉得先看看你。这个时候呢，给黑棋的机会多了一点，黑棋不会再跟着走了。嗯。他那个这面应该比那个大，他走的什么？他是尖一个，这个是比较狠的。这个煎完呢，他主要先拽着你毛病。你虽然这一长六是一个很厚，但是呢，我联系你脱先了，煎一个。这个棋呢，是白棋的联络就有点问题了。没错。你要是走这个，他会煎这个。嗯。有点讨厌，你粘这个，我这走这个有点讨厌。白棋形状不对。所以说这样看起来的话，你走这个，他被我走这个。刚才白棋藏在这儿，还真是稍微过了，对，有点过。哎，你刚当时往回一个，我是觉得往回这儿差不多了。对，已经十分了，已经很不错了。我们就不说八分，都十分了。现在走这个，那白棋最硬的也是这个下法最硬，可能也是最好的。他搬长是对的，不能断，断了被一吃出棋了。这个不行，挡不住了，真的是。哎，这一搬就行了。对，这出奇了，不行，那只能是啊，这样退是必然。他这粘上啊，也是白棋的腰眼上，因为你这个必须要走，不然你粘被一爬被一冲就断了。嗯，拐这是最强的，可以吃，这个也够狠的。嗯，有的是先保留一下，我先把你断开，中间随便扔一个保留的话，他怕他粘上，对，怕他粘上。那他一个人又且打眼去了，也再活，活了之后他把那个吃了。仍然黑棋还不好，嗯，也有这一说，也不太好，但是把这个干脆先把这个断掉之后，不留退路，不留退路，然后再连回来，连这个，嗯，连这个，这个呢，就是说到现在为止呢，没不知不觉白棋这个大后势啊，给它断开了，嗯，自身呢，你不能置之不理，如果你要再被他加一手，这个棋你自身还没活。对，所以啊，你这个不但要杀黑棋，还自身你还有活的问题。我现在把这手棋，我回到这儿，这那当然好多。那当然，这个但是就是说，当然是这个也不还虽然是有点脱离主战场，但是还不是败招的主因，还不算败。嗯。但是现在如果你要走的正确，还都来得及。能走对。嗯。现在最关键的一招，如果你走这个棋就奔着就还是黑棋完了。走这个，如果说黑棋连上的，对，这个是，对，就这一招就杀手锏就够了，就把它断开了，断开就即可。你然后打吃，打吃我粘上，啊，这夹不死。这个就是因为夹不住，因为这个断不开。嗯，哎，你这个走这个也没用，这都断不开，走它就顶，走这个走这个，就是这个棋呢，就这一招棋，只要我给你分开。你两边活哪边都不好活，就算活一边你那也气也不够，而且这活完了这可能活完自然把这个带死了，带死了那个也完了，也差不多这个棋就结束了。 对，应该说走成这样驼夹棋，只要你走这个，这两招一出来，这个棋基本上就结束了。嗯，哎，我估计就马上就要快收子了。这招看起来也不太难啊，但是在当时为什么没走出来？嗯，就是直接走这个棋就非常没有变数。你走这个，他就贴，他没变化，没有变化。嗯，搬这个会退，两头只断一边，这个大概是最狠是这个，仍然是只能走这个，这一断也是一溜长，就长长长这断，这个就非常清楚的就把它杀掉。对。
哎，没得跑，没有办法，没有办法抵挡的，就根本就。哎，你如果你是，不管你走哪个，被我这班刺，你即使活了，那个也死了，也不行了，这个也完了。所以这个是非常简明的杀黑棋的一个套路，就是一个组合拳就基本结束，只要走这个。所以在这个时候，陀佳基为什么没走？他是走了一个，他觉得是一样，他走的这个，他觉得都行。当这个招法都行的时候，这容易出问题。这个时候，这个出了问题了。嗯，这个棋没想到黑棋很顽强，他不走这个，走这个当然是一样的了哈。对，他往这面搬了。嗯，白棋他能压一招。白棋先冲了，把这个断掉。这个棋其实不好。那我就不明白，他为什么去冲个断？难道是打将吗？打将可能找一个心理安慰剂。这个他这两招棋是一个。损两个劫财，对啊，然后对后面的进程也是有害的，哦，坏气，这坏气跟后面都有关系，还损一气，损一气不损两劫，对后面也不好，不这不应该随便走的。那这为什么要冲了断一下？我就不明白。不知道，这是想安定一下心情，这是一种那个。再靠一个，你断仅限，但是现在走也是没问题。嗯，但是现在走的这个，这是要命了，贼走。太长对吧？这是黑棋压一个，黑棋压这个，对，这个是没有办法的，只能退，这就搬死是吧？他走这个实战的这招棋很管用，他走这个很管用。那我完全没想到他会往这儿。对，这招棋呢，你是这样断的话，是最狠的吧？对。但是他有一个这个打，他会这么走，搬一个。现在还能断吗？这好像断不了了吧？这个啊，这个不好断。这顶一个扳死了已经。不顶一个，顶一个呢？你大概是走这个。现在扳死不行，他现在有个通，死有个通，但是我这个棋有一个这个。哦，他可以先扳一个。先扳一个，这你这个有个杀。挡不住这现在。哎，这个你不行，对吧？哎，这个棋好像也不好办。这还真是，这看着黑棋越来越有弹性了。这样白棋不知道走什么，这个黑棋有棋下了，有变数了。这是有棋下了。我只能说吃人家一块棋，确实是需要很多有小心。这个真的要小心。这个棋有棋下，就是说要想吃掉黑棋啊，和刚才很简明的吃啊已经不一样了。对，刚才那个特别刚才特别简明，就没有什么变数。没有这个呢，至少变数就很多，而且是还不一定能吃得着。嗯，现在在这个时候呢，你断是最能见到的一招棋，但是断也不敢走。断这个，他是先挤了一个吧？对，他先挤掉了。挤了一个，挤掉。而且这个时候，你其实黑棋这个时候都有可能弃掉，都有可就已经比那个好了。嗯，没错。而且他还要粘上，还要粘上。这太狠了，让你来。嗯，果然是够狠下棋。他这个棋呢，断不能断，他是走的这个搬这个。搬一个的时候，黑棋现在单靠。对，单靠的，单靠的。嗯，这个单靠呢，如果说你最狠的棋啊，是粘这个是最狠的。对，粘这个。然后那说搬是白棋最狠的什么？就单提。提掉。最狠。就不让他恰吃到这一下。对对对。哦，这个是可能杀黑棋最有效，可能是黑棋最要头疼的。但如果这样的话，是不是黑棋依然是依然活起来要累？嗯，不知道怎么活。他如果现在在搬的话呢？哪怕他就跟他实战一样，就都不行。更何况他之前还有个打断，嗯。刚才对他现在只能粘这个了。粘这个是没有办法的。对，然后再比如说再点一个，点也可以，再点一个好像挺麻烦的，看起来。还有狠的话你就直接冲断吧，也没有什么。哦，直接冲断也可以。对，反正白棋气长，他不怕。直接这样也行。嗯，直接干脆就走也没有什么。嗯，你粘上我就贴了，这就死掉了，是吧？那黑棋死得很清楚。走这个我就提掉也没有什么。这样就是说也很简单啊。那么这个棋呢，出现什么问题了啊？他是走什么了？他走了个粘这个。粘这个。这看起来像正形，这个、但是人家这儿不够狠，先生，这个不够狠，应该粘这个是最狠的。这个呢，黑棋是扳的，对吧？嗯。扳的。白棋长。
然后呢，它不粘了，粘怕你冲断，它粘这个了。嗯，这个要命。你断的话，它能够这样，你死了。嗯，这个棋，这三个子被断死了，居然。已经没得逃了。所以刚才如果粘在这儿，就那不行，这一打一粘就连回去了。对，一打就回家了。它粘上了，粘在这儿粘。现在在这个情况下，已经回这个三个已经不行了，打吃粘上，对吧？回不了家了，打吃这个他尝一个，也回不了家了，死掉了。这个没想着，所以这个手软了一下，吃棋的时候应该咬紧牙关，最狠的没错出手。这个让了一下之后啊，他被他粘在这儿，他缓气儿了，对，缓过来了，对，一下子这个棋白棋没想着，一下子就不好吃了，到现在为止已经没法吃了。哦，这样已经不好吃了。本来你要是这个成立呢，还能够有冲短还行，现在怎么办呢？现在还能有效的吃吗？ 这能吃得掉吗？这点一个，它是点的，是点的，嗯，是点的，点的话它是粘了，对，粘在这儿，对，粘在这个地方了。先哎，就粘在这里，粘在这里，这里这两个子马上就要被断掉了，对这还怎么吃啊？现在是这样，嗯，这个棋呢，就你最狠的大概是这一类的，啊，它这粘在这儿，哎，没有粘，它是断的。它是断的，它是粘在这儿还，粘在这儿，粘在这儿呢。它也许有担心这一类的东西，拖一个，哎，拖一个之类的，它就不是粘，粘它退，这还有个对杀问题。嗯，它还担心这个，哎，这样好像棋形就有弹性多了。哎，你要这样，这样就打劫的。对，你要这样的，它又搬过来的，这样你赢它，你这个对杀白棋就已经不知道谁胜谁负了，这好像不一定杀得赢了。对，白棋就已经很麻烦了。对，所以他粘是好棋啊，先粘一下。哦，对，那么这个时候白棋回头是岸，但是这样子他已经活了。对，已经活了，我看得很清楚的活棋，而且是一个大家绝对想不到这块棋居然能这样做活。对，这个棋绝对是意外的。这有个扳，你不能点了，点这一扳，不点一个它立下去。对，立下这儿有吃，这儿有扳，这个有吃，这个有扳，你没办法。现在是话语权在白棋了，不是在黑棋了，哦，这黑棋了，黑棋怎么走是黑棋的问题，黑棋吃的这个，白棋吃，这白棋吃的这个，他胡打了一个，胡打，他粘住，然后走火，走火，关键人家还先守活，这还得。这还有个虎下去，你说的对，他活了不说，简直是活不是后手活，而是先手活。如果后手活，哪怕是这个棋啊，嗯，早先交换着之后，那么白棋再落个先手，在这儿补一个，仍然是白棋可下。哦，补一个就打吃走这个，嗯，白棋补，白棋可能还不坏。这还差一手棋，关键对。现在目前到了这个时候呢，白棋要再走这个的话。给这人虎下来，你再打有可能发生变化，最主要这个你打不着，被他扳有可能，有可能被他扳了。嗯嗯，现在这一招棋呢，如果先打着不打着差很多。嗯嗯，现在白棋是走的这个，他没办法，他只能补棋。如果这两个没交换，嗯，这个是就会显得大的很多。你没交换，应该先断这个。嗯，他粘住这个。这个都是先手走了，然后再打这个，嗯，这个就显得好得多，嗯，这个你也可以走掉，把它都走干净，嗯嗯，而这个现在交换着之后亏了，再打的时候，现在柯洁来机会了，柯洁是这样，冲，白棋点，这下是这黑棋是越战越勇了，我觉得看起来的，这个棋呢，不单活了，是要吃你的。不对你这个要冲击了，对他刚才就是把你断开了嘛，都已经对对对，就都不一样。嗯嗯，所以当初他这个棋也应该走成这样，这我很奇怪，我往那儿断一个究竟什么意思？哎，应该要走也是应该这个，嗯，哎，要走成这样，这个呢断了之后，走成这样以后，你这个提了之后啊，都是有对他有威胁的，对啊，都得有威胁。现在啊，你再提了之后，他有活的，这是损的。好，这个时候白棋怎么办？他靠了一个，靠了一个，对，
这个棋也有说黑棋，这个也有可能，但是呢，这个时候挡一个就已经很。这个时候，我觉得黑棋已经有点，是不是有点优势意识了？对了，这个是黑棋就已经觉得捞着了，有可能打吃。打吃的时候，又是黑棋下狠手了。嗯，这个时候在柯洁的手里啊，在他的话语权在他这儿了，他就走这个了，他出手狠了。我不得不说，这柯洁还是很敏锐的，确实。对，像这招棋对的。如果你只是这个，我看黑棋白棋啊，仍然是。这是活了之后，你这个有可能到后手把那个再吃掉，嗯、这个白棋仍然是可以。对，而且黑棋要赢下来很难啊，或者说白棋优势，嗯，都有可能。但是在这个时候，黑棋这招棋是个杀手锏，是很厉害的。你这个变成了一个，这两个交换，你这形状让你太难看了，只有粘上。嗯。黑棋还有更狠的，他关键他还不依不饶的，我以为他就搬粘两下，然后发现他还要冲。对，啊，这个太狠了，这够狠。这个太，如果你要是只是这个在这儿，嗯、够狠。那么白棋把这个粘上，嗯，这个还是白棋啊，你这儿有跳眼，这儿有尖出来，嗯，仍然是还是白棋是一个很能扛的一个局面，嗯，还是能很能战斗的局面，但是他这是一个。这是一个叫做，迎头的痛击，这个太狠了，这招棋。对，这个时候如果说白棋他现在能把这个吃这个爬一个，对，加一个，加一个，他把这个吃了，对，短、这个，他把这个吃了，但是这个是白棋得花一手棋，你走这个，我走这个，嗯，你吃我，现在这个棋哎抓掉，那么他回过头黑棋回过头把这个走了，嗯。但是这个棋呢，我抓在这儿之后，你这个棋等于是我已经全部吃掉了。嗯，在这个这样的棋啊，这个棋呢，就是你粘上我粘上，你靠我吃，这个都是死的。对，所以你最多是这样而已。是。这全部黑棋。而且这个提掉被人家打还没。对，这个是损了。啊，提掉它可以提这个，对，这也是活的。这里面得花两手吃干净。对。这个就是变成损的了。这本来这两项没有的话，这不就直接单棋他就活起来累了，活起来很累。他提这就对对对对，多了已经，这就已经都不活了，嗯。现在这样的时候，这是肯定是这个白棋就败了。嗯。你看多惨呢，这个被吃了，你只吃个这个干木，而且那个什么都没捞着。是。黑的比你的大的很多。嗯。现在那么怎么办呢？他是白棋顽强，他一看这个图是肯定不行的。对，他被人冲了一下。最后是他来了一个忍耐。靠。忍耐。要求做活，对，是吧？在这儿。只能委曲求全的走这个，但是呢，虽然是马出一个眼，但是被黑棋这样顺势把这个都围完封，顺势给封住了。亏得太多，亏得太多。确实。亏得太多，然后黑棋再提过来。你这个就是说这一路的战斗啊，这个完全没有想象会成为这样的局。哎，但是白棋终于把这个打着了。对，他现在打了一个。嗯。这个时候终于打着了，他被铺完了一提，黑棋气不够。对，他是粘住。嗯。这个是能够最就只有这个收获、啊。值得安慰的地方是吧？就是。他活这个。跳一个。对。跳，他活了，这个算。嗯，这个算活啊，虽然还有个打劫，但是咱这个忽略不计了。对。那么走成这样呢，是黑棋便宜的很多了。啊，这中间能活出来，就觉得已经很不可思议了。但是即使如此，如果你只是粘上，被他这个吃掉，这还是不够吧？还是不够。这就是可想而知前面白棋的优势有多大。对，这样并不赢。嗯。所以这个时候黑棋啊，他是。他靠了一个，靠了一个，嗯，靠这个，确实这个局部并不好杀。局部是这样，局部如果这样是活的，哎、嗯，你尖这个，黑棋尖是吧？这是活棋，对你最狠的是这个，他做哎，对你点他做眼，那吃这个他做这个眼。虽然说活的有点惨，他毕竟是活了。这是一个眼，这儿一个眼，这是活的。对你挡住他粘上就行了。局部是这个是活棋。嗯。那么，所以呢，这个棋白棋要想杀呢，它是，当然你走这个，它退一个也是，这儿有个夹，这儿有个尖，都是活，也能够也死不了。最狠的是这个，
他就是这么下的，但是这个结果好像不怎么样。结果看看啊，这个也是个很复杂。这个时候呢，也是因为前面这个白棋走损了之后啊，这个是白棋要想一个必杀，想能把这个杀掉，那还能回来。但是这个杀不掉，问题在这个挡一个马上有个眼，他必须得爬。又破这个眼，因为这个挡一个，这要叫杀，这儿要做眼。你只是这个，这是活了，是吧？对，这个眼是有一个的，这是活棋，所以它是下面必须得爬。但是最狠的是这个，最狠是这个。哦，他可以走这儿。就是说你走这个，我走这个，最狠的是这个。你搬了，我能爬过。哦。但是呢，这个棋啊。但是不是，人这个先手他也可以跳一个呢？对对对对对，这个棋是有，他有他的先手。这个棋它是走什么来着？走这个就可以了。啊，还能弯一个？走这个。这个棋我团这个。哦，还有这招。这好棋。这个可以考虑。因为这样的话，他只能硬破。你这个点，你不能抢这个。你抢这个，我这儿有个连扳。对，他这个和这个都是先手，他先保留一下。不是，他有这个连扳。然后他只能打吃。对，打吃。把这个。那这一打，那不是就麻烦了吗？这儿有个打，是吧？所以你也只有这个，然后他走这个，这个很复杂，因为他只能这样。对，这个这不是有活了吗？他强杀只能这样，但是成打劫了。对对对对，好像还是出棋。这个棋那这个棋肯定没法打。对对对对，杀不掉。但是实战那个就不行。那爬一个吧，那一跳就活了。跳这个，跳这个是好棋，因为你不能被这个打断呢。他虎一个。虎一个，这一贴就不行了。为什么呢？你这个如果搬的话，它这有个断。对，然后顺下来。踢掉。对这个。再一搬，这没法抵挡了，断一个被人家挤一个。对你走那个，它粘上。团一个得粘上。你团这个，它粘这个，你冲断那个劫缓好几期。是的。这不行。当这个时候。吃不掉了。吃不掉了。对。那怎么办呢？这就回头。他在这儿跳一下。跳一个。先试一下黑棋应手，黑棋算了，回防。对。白棋终于把这个提了。然后黑棋双一个要挟一下白棋，要求你补回去。对，应该是补一个先生。但是白棋呢，他觉得他得拼一下，他冲了一下，冲一下，遭到黑棋要吃他了。黑棋就这么吃他了。这可了不得。这看起来好像白棋这块棋已经不太好活了。黑棋，既然要吃他，他就三准了这个。这有冲断，对吧？然后把这个就彻底吃掉。然后接一个。对。这个就已经没法。这已经活死了，这没什么招可以。对，这个吃掉了。这块棋居然给白棋，反而把白棋给吃了，吃黑棋没吃着，结果让黑棋动手，他一动手把他白棋给吃了。对。这个是柯洁厉害的地方，陀嘉熙可能是受打击了。不，我觉得这盘棋输的有点。他受到打击了，我觉得确实需要养伤了。这个，因为陀嘉熙之前呢已经拿过一个世界冠军了，但是呢，这是他第二次进世界决赛，应该说，但是呢，不管怎么说，这盘棋输的确实是有点伤。有点伤。因为这棋。就白棋，我们看中盘的时候，就刚才觉得他藏在这儿，机会很多。基本上黑棋已经没有什么，这里面能活吗？姐姐觉得不太可能。当中啊，当时或者压分呢，或者都是看中这个白棋要赢了。对呀。但是万万没想到，后来在这么急，这么个，这个柯洁太能搅了。确实。这个他可能也是会这个了解陀嘉熙这个，这个会犯错，他的特点，他的特点，在这个地方，搅出棋，这个我们是没想到的，因为是这个中间白棋有好多个机会，都是可以一举就拿下，没错没错，没想到这个柯洁是顽强，
我们给大家重新再捋一下这盘棋，就是黑棋前面这个打入呢，普遍认为是还是可能有点偏早了一些，反正不建议大家采用这样的招法，觉得好像白棋的后势成得太早了。当然是柯洁呢，可能也是针对陀嘉熙的特点，他采取了这样的下法。之后呢，就是主要是刘老师强调，这个其实都不是解决这个问题的关键，关键在于呢，就是黑棋被白棋断了这一下。嗯。白棋呢很狡猾，他之前先尖冲了一下，把自己的这个断点补掉了。这个打入之后盖了之后挖粘的，就是有个这个断点。但是黑棋他没有尖冲，他没有补这个断，被白棋断到这个。被白棋断到这个之后呢，这棋白棋可以说是建立了优势。白棋这后来一断呢，这个真的是一路这后势发挥，那个时候白棋机会最多。对，没错。这个结果被黑棋棋倒过啊，都自身活了，完之后把白棋这个支离破碎，搞得不行。最后白棋只是冲一下试一下，结果他动杀心，一下子给他吃了。的确，到这个时候是肯定死了。对，哎，你这个时候他一动杀，这个时候你看这里没眼，黑棋都横都连，这连后像这种杀法，应该说柯洁是太熟了。你非这个他哪怕靠断也行，非也行都不行了。这就是明显的死掉了，现在是不行了。这个白棋当时如果说不冲这个，黑棋那个时候回防被冲断，肯定也不够了，也不够了，不是空不够了，肯定是已经不够了，因为这损失太惨重了。对对对对对。如果说白棋想收的话，黑棋靠22的时候，他就应该顶了扳。那个时候也不够了。或者是顶了尖硬的。对。那个时候被他这么个搜刮成那样的时候，把这个弄得很惨的时候，就已经局势已经反过来了。没错，没错。那么白棋最主要的问题呢，就是中间这一带，长这个，首先我们觉得它只要长在这儿完全够了。还有就是中间这一带要点，要点。嗯，它这个点完了再点，扳断它。对对对。这就是其实是很清楚的下法，就是黑棋基本上没有抵挡的机会。还有就是它靠的时候，它粘在这儿。对。这也是基本上黑棋那个是都是比较强，应该。既然走的时候要咬着牙一路走到底，下了决心不要更改，那样的话吃棋是最佳。没错，吃棋的时候就一条道走到黑了，不要那个吃了不要犹豫，又在犹豫。嗯，其实这个飞一个呢是犹豫了一下。嗯嗯，飞一个再吃那个角，当然也还能够还控制局面。没错。嗯、那么最后呢，这盘棋的结果就是，执黑的柯洁是中盘战胜了陀嘉熙，获得了三星杯的冠军，这也是他个人生涯的第四个世界冠军。好，祝贺他。好，那我们的讲解呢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再见。再见。